的 andere vielen Fahnen，就是我们看到 Roger und 今天带大家来看房地产展示的新工具 3D VR 电子展板。除了具备传统展板的全部功能，更导入了强大的 3D VR。都市 VR 大范围，可远看可近看，比沙盘模型更方便。外观 VR 零死角，想看哪自己操作，角度不受限。拆开墙壁可以看结构、制震壁、基桩；拆开楼板可以看房型配置，想看哪一层自己选。点击色块可以进入门厅、进入梯厅、进入交易厅；点击房间进入住宅，大坪数、小坪数，任意看任意走，省下样品屋的高额造价。再配合加配图，整合 3D 动画，整合访谈影片，一套 VR 从里到外展示得清清楚楚。操作方式搭配触控电视，直觉方便。多台投影机串接，大画面就是震撼。用手机展示，携带方便，全套系统无限复制，不论几台都不加价。全套系统一台笔电带着走，走到哪展示到哪。有兴趣加赖联系，专人服务。3D VR 电子展板，房地产销售工具数十年来未曾变革，限制了购屋者体验。轨迹的 3D VR 以新技术打造建案，完整的室内外空间可自由行走，可与场景互动，提供购屋者全面的沉浸体验，让房子卖更快、卖更好。3D VR 取代样品屋。样品屋需要大空间，盖在精华地段的接待中心，寸土寸金，每一坪都是钱，无法容纳多个样品屋。3D VR 虚拟展示，不占空间，不论30坪、50坪、100坪、1000坪，都只需要1坪空间。看看这个案例，夯不啷当一共展示了15个房型，造价更省。样品屋装潢费用高，占用面积大，更大面积的接待中心代表更高的造价、更贵的地租。VR 样品屋可以大幅节省经费。第一省，样品屋装潢费；第二省，接待中心造价；第三省，接待中心地租。实体样品屋得先租地，再盖接待中心，最后才能装潢样品屋，整个流程旷日费时。3D VR 不需等待，随时可开始制作，起步更早，制作更快。接待中心一完工，马上可以进场销售。轨迹 3D VR 提供超多互动，从开关门、开关水龙头、开关窗帘、更换家具、更换饰品、更换建材、更换家具配色、更换玻璃材质、开关灯，甚至升降爬梯，具备无限的展示可能。低楼层卖点是便利，高楼层卖点是窗景，但如何才能展现高楼层的价值？轨迹 3D VR 具备楼层切换，从低到高一目了然，让高楼层彰显独特性。3D VR 取代家具配置图，还在使用2D 的家具配置图吗？不是每个购物者都有3D 想象力，2D 图面不易理解，难以产生共鸣。3D VR 一个按键拆掉屋顶，直接变成家具配置图。更好的是，可以任意角度观看。比更好还要再更好的是，场景可互动，可变换材质、变换家具，可以说是个活的家具配置图。3D VR 取代720度环场。720度环场受限于拍摄点，没有拍到的地方就无法观看，尤其是外观跟中庭，常常因为取景困难或遮蔽物多，造成拍摄点太少，无法观赏各个角度。采用 3D VR 取景不受限，基地内、基地外到处都可行走。720度环场，点与点之间采用跳跃式移动，客厅一个点，房间一个点，从客厅直接跳到房间，视觉不连续，体验不出空间。3D VR 如同真实行走，从客厅经过走廊一路到房间，完全平顺的移动，连续性的空间感让购物者感受超棒的室内空间。
720度环场，用于室内时要先盖好样品屋才能拍，无法省下装潢费用；用于外观时，要等建筑先盖好后才能拍，时效上不具效益。采用 3D VR， 不需装潢费用，不需等待施工，以虚拟场景呈现完工样貌，省钱省时。3D VR 取代外观模型，亚克力模型观赏角度只能鸟看，但人不是鸟，鸟看的方式无法体会站在地面的空间感。3D VR 让购物者置身建案，可以在中庭散步，也可以走入室内，沉浸式的体验感，如同走入1:1大小的模型。亚克力模型受限于尺寸，细节不佳，只可远观，不可近看。3D VR 采用真实照片、高解析度贴图、细腻的光影模拟，不论远看、近看，质感都完美呈现。拆开墙壁可以看结构、制震壁、基桩；拆开楼板可以看房型配置，从1楼到顶楼，完美取代2D 墨线图。点击房间，直接进入室内 VR。3D VR 取代沙盘模型。亚克力模型静态无法互动，看看车不会动，人不会动，树不会动，水不会动。3D VR 互动功能多，声光效果好，穿梭的车辆、行进的捷运、航行的游艇、行走的路人、摇曳的树木、动态的喷泉、倾泻的瀑布、流动的水面，点景生动，场景才有生命力。轨迹的 3D VR 具备灯光切换，一键切换日夜景。若是日夜切换还不够，再给你24小时的日照变化。建构都市模型，轨迹具备全方位能力，可以从都市计划图建模，或从 Google 卫星图建模，也可以采用空拍 3D 建模。这展现了轨迹强大的技术力与整合力。3D VR 等于无限长度 3D 动画。3D 动画画质高，但运算需要数天时间，制作耗时。3D VR 为即时演算，不论制作或修改，不需渲染时间，制作快速。3D 动画只能按照固定路线行进，一旦完成，无法更改路线。3D VR 可以依照解说需要，随时变更路线，路线自由。3D 动画以秒计费，动画越长，费用越高。3D VR 不限制观看时间，不限制停留时间，不限制行走速度。一个 VR 等同无限长度的 3D 动画。3D VR 等于无限多张 3D 透视图。3D 透视图只能呈现预先选好的角度，完成后就无法变更。3D VR 销售人员可随着讲解的需要，任意走，任意看，不受限于特定角度。一个 VR 如同无限多张的透视图。更棒的是，若仍需要 3D 图，我们可以沿用 VR 场景的 3D 模型，转做透视图，省时、省工、省费用，2个愿望一次满足。轨迹 3D VR 提供完整的浏览体验，从都市环境聚焦到建筑外观，由中庭进到公设空间，由梯厅进入住宅室内，全部场景整合于同一套 VR。VR 再结合电子展板，结合加配图，结合 3D 动画，结合访谈影片，成为全功能的展示工具。轨迹 3D VR 支援各主流平台及显示设备，满足不同销售方式。平面电视、曲面电视用在洽谈桌，面对面说明；触控电视手指操作，使用更直觉；大画面投影安装于简报室或销售中心入口，创造震撼的视觉效果，搭配无线手把，满满的临场感。笔记型电脑方便业务人员外出展示，最适合豪宅客户或跨国建案。搭配 VR 头盔，配备双眼画面，双眼视差产生立体感，包覆式的外罩营造全视野的画面。内建陀螺仪侦测头部转动，转头就可观看360度全景。前方双镜头定位，侦测身体移动，沉浸感一流。
这些特性让 VR 眼镜的体验无比真实，搭配可轻易上手的 3D 手把，提供更多的互动功能。轨迹 3D VR 独家支援行动装置，可在 Google 手机或平板上呈现与电脑版相同功能、即时互动的 3D 场景，小荧幕到大荧幕一应俱全。我们提供全方位 3D 服务，包含 3D VR、3D 动画、3D 透视图。我们的经验最丰富 ，VR 经验11年，透视图及动画经验18年，3D 业绩1200件。喜欢影片，请点赞、订阅加分享。有兴趣加赖联系，专人服务。